吃过六种以上的，我把小卖部送给你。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你的眼睛，看看忙碌的世界是否依然孤独地转个不停。春风不解风情，吹动少年的心，像昨日悲伤的泪痕随季风干了。抬头寻找天空的翅膀，候鸟出现它的影子，带来远处的饥荒，无情的战火依然存在的消息。雨声白雪飘零，燃烧少年的心，是真情又化成音符，情书遥远的祝福，唱出你的热情，伸出你双手，让我拥抱着你。